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富翁摇钱树，赚钱真快速。现在投资人有两个问题要解决。第一个问题是，奇怪，这个盘要跌怎么会没有跌？所以你看到我们车标所写的，我要先解决你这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是，你过去你买到的股票大盘在涨，你的股票在跌，好不容易你的股票开始有反弹了，那到底怎么办？那么我们过去所跟你提到的三阳法，你都一直不敢买，它今天又涨停板，连拉十根。为什么你不敢买的股票它会一直涨？那为什么你想买的股票它其实不会什么动？为什么？所以这两个问题我们会一给你做解决。我们先看，在昨天我节目上我怎么讲，这是一根阴线，这个形态是属于一个空头三明治。好，那我说什么？它是起跌讯号。你说老师啊，起跌讯号，今天早上一拍盘开低，先低，先开低，开低怎么样？先破前面一二三四五，前面五天的低点，先破。哦，老师，你讲的好像是对的，可是为什么又拉上去？好，记不记得我昨天讲什么？请小心重大利空。那结果你看什么？费半指数跳空跌了3%。那这个情况我是有跟你提到了，中场之前是一个区间的震荡，那中场之后会有急杀。好，这我讲过的，我讲过的，我们就承认。好，那有老师啊，没有急杀，我说过什么？盘后的解盘的重点，因为我们是真实在操作的，你必须要以我的call讯，还有我传单稿所写的。那我怎么讲？我说啊，美股收跌再度命中，因为我们有预测嘛，收跌在预测之内。我们说什么？早上一开盘灌破五日低点，就是一开盘灌破五日低点。好，灌破五日低点之后，先观察。反弹如果没有到8380，只要提防中场过后的急杀。所以你说为什么尾盘没有杀？条件是什么？反弹如果没有过8380，它才会急杀。是很明显，直接告诉你个数字，就让你去观察。好，那8380过了，虽然没急杀嘛，所以我们怎么做？早上的动作先补8332，漂亮。补8332，急杀的时候有没有？杀多少？8326，我们补8332。所以急杀的这一刻，运气好，我们补在最低点，漂亮。待反弹之后再空再赚。所以我跟你讲过的东西，你一定要听。我说你要依照讯息来做，你依照讯息来做，今天全市场的低点是你补到的。你如果要省钱，投资朋友，我们在放空。我昨天怎么讲？流仓空单流仓，今天打下来之后，如果你依照讯息来做，你要补。那你说老师啊，尾盘没有杀，那要怎么样？条件你知道了，我怎么讲？观察8330，来，为什么会过？10:20的时候，宏达电攻上涨停板，宏达电攻上涨停板，所以大盘在10:30的时候8331。反弹原本是要往下杀，后来因为宏达电攻涨停，人气带动往上拉，虽然整个尾盘没有下杀，但至少如果你有先补，那么你就能够重新再做一遍，就是那么简单。所以操作逻辑我就是给你提到，很多事情是你只要依照讯息来做，你就会进出有据。我知道现在大家在讲什么，讲宏达电，宏达电今天攻上涨停板。你有没有？你可能也没有。你可能想，老师啊，我现在要不要买宏达电？过去以来，我想前阵子我跟你讲过一个东西，说我拿宏达电跟三洋坊做比较，对我而言，我宁可抱三洋坊。那今天宏达电中攻涨停，还好运气好。三洋坊在昨天它没什么动，我怎么讲？我还是持续跟你讲三洋坊，一张都不要卖。今天的三洋坊攻上涨停板，拉出第10根涨停。所以你说宏达电攻涨停，
跟三洋坊攻涨停。如果让我选，我会选三洋坊。就是为什么跟你讲说，在昨天的三洋坊在平盘附近震荡，我们一张都不要卖，我们一张都没卖，继续抱着，今天攻上涨停。那今天我也不是跟你炫耀说，你看，看涨停板数几根，外行人是看涨停板，这个我们也不用去比。你如果真的要比全市场谁涨停板最多的，光三洋坊你去比那些人，绰绰有余。可是我们不需要比这个，我要让你知道说，为什么在昨天震荡的时候我们没有被洗掉，你没有被洗掉，你才有可能赚三洋坊的涨停板。就如同宏达电，你过去如果你是被套的，那有反弹，那到底是拿来逃命的还是做加码？如果你加码，那你必须去看它过去的情况怎么样嘛，因为每个股票一样的涨停板它有不一样的内涵。为什么这么讲？你现在看到三洋坊，我说了恭喜拉出第十根的涨停，好，拉出第十根的涨停，恭喜大家，不小心又攻上涨停板，你拉出第十根，这证明了选股还是决定胜负的关键，而涨停板是一档标股必备条件。感谢大家，这我教过你的，单股锁单还必须符合三个条件，我昨天是教过你的，第一个涨停是必要的，第二我要涨不停，第三要连续涨不停。我教过你，因为我们希望教你说，你看到人家怎么做的，你不是在数说哇谁涨停板，因为前后左右上下左右每个人都知道都涨停板了、啊、但重点是当你选到三洋坊的时候，你能不能够一路的报警，我想这才是重点，不是说什么涨停板去追，那个其实那个谁都会，重点是你买到了，你能不能够握紧。当时的三洋坊9月30号我们开始讲，有没有？我们也有带我们的会员进去操作，call讯都有。第二天攻上涨停，第三天涨停，第四天涨停，第五天五根涨停。投资朋友，前面都不用算，因为那可能运气好，运气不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涨停板一架到底，那个没有什么了不起。震荡的时候你在想什么？打开的时候你在想什么？赶快下车，对不对？又锁涨停啦、啊，接下来开平又往上拉，震荡完之后再锁涨停，六根停板，要不要卖？第七根震荡之后又锁涨停，第八根开平又锁涨停，第九根开平又锁涨停，这是礼拜二，差一档涨停板没有被洗掉。你没有被洗掉，那么在昨天打下来之后，平盘附近震荡，一张都不要卖。那今天恭喜十根涨停，扎扎实实十根涨停。所以今天我要跟你提到的是什么？就为什么能够抱得住？一般来讲，你说股票要抱住，是到底是功夫的问题，还是属于心态问题？其实我认为是心态问题。就在那个时候当下，你看到它拉涨停的时候，连续三根到四根，整个乖离幅度拉出来之后，你会有很多的指标或是讯息告诉你说，啊，乖离过大，或是前波有压力点，然后或是什么量问题等等之类的，这些讯息可能有多有空，因为在拉的时候，以爆量的方式攻上涨停之后，筹码锁住，狭幅整理，那个时候讯息里面有多有空，但是你的那个心态，如果是想说啊，我就是要卖股票。你宁可选择做空的讯息，把它卖掉。好，你一卖之后上去的，那你怎么办？你如果没有去追回来，像我们一样，三洋坊，我们中间我们还有再买一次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就为什么我们跟你讲说，今天你看涨停板那个不稀奇，重点是人家为什么能够锁住，而且是一路的暴击。为什么？我现在教你秘诀是什么？叫潜龙出水。什么叫潜龙出水？潜龙出水就是说啊，你看到一根很扎实的一根阳线，当它拉出来的时候，那就是潜龙出水。什么意思？它有分两个部分，一个叫潜龙，一个叫出水。何谓潜龙？
潜龙就是指龙身，就是那个我们说的五龙那个龙，因为龙的身不是很长吗？例如说，你看什么三阳法，之前这个地方是龙身，洗盘洗盘洗盘，十字星十字星蜻蜓线，焦灼盘整，动都不动。投资朋友叫龙身，好，吸收筹码。我们知道什么事情？一般来讲，我现在教你，说一般一个股票如果能够拉出来，你要敢报，那是因为你知道它过去整个一个洗筹码的时间，它拉得很长，时间越长，一旦喷出去的时候，那个又凶又猛，那个幅度是越来越大。就是为什么跟你讲说三阳反拉涨停，打开有没有？先打开 T 字线锁，洗完之后又锁涨停，隔天再拉一字线攻涨停，恭喜三根、四根又一字线，四根涨停 ，T 字线看到没 ？T 字线洗盘，洗盘之后让整个幅度拉开来之后，你会怕五根停板，再来黑 K 再洗一次六根停板，六根停板之后又顿了一下，又拉涨停，六根停板，七根停板。再来八根停板，这个地方我们又再买一次，看到了没？再买一次，九根，这是八根的，有没有？八根，然后这是九根，隔天开高，开高之后震荡，这是九根的讯息，今天十根，所以你说为什么这一路以来我们一路死咬？为什么？我教过你的。为什么能够爆？潜龙出水，一个股票如果横向震荡，它龙身如果越长，那么未来的幅度就越大，而它往上喷出去那根第一根长龙棒，就属于出水，哦，就是我们说的龙抬头，懂了吗？好，那龙抬头它有什么特性？它会把整个股价，我们说的压缩，以下跌的方式做压缩之后，让整个时间拉长。因为一般的散户是你动不掉，你受不了。等你被洗掉之后，他以一根长红棒在拉的时候，全部吃掉，全部吃掉之后，急拉拉出整个成本幅度，成本幅度一拉开之后，它的讯号什么？以涨停板做突破，然后带量巨量攻击。所以为什么能够爆？因为你知道它的形态是潜龙出水，那么你就敢爆。来，我再教你一遍。三环线跟是涨停板，为什么？是横向震荡整理，长红棒出来之后，这一天爆出量，爆出量来之后，筹码又锁住了，量缩价稳，再拉一波。好，三阳反正是日线，让我们来看月线。你看到什么事？这十年来超级大底。长红突破，就这一波，看到没？就这一根线，十根涨停。所以操作一定有它的一个逻辑，这个你一定要知道。那你说老师啊，三阳反，我错过了，因为我听你这样讲，我知道了，我该怎么做？但是三阳反已经上去了，那我怎么操作？投资朋友，这是一档股票，叫3064的泰伟，所以龙身。潜龙龙身，龙抬头之后出水，潜龙出水，就这一波，你看为什么会急拉？所以做股票没有很难，怎么解套？太弱留强，单股锁单，或者是把你的股票，如果你套住的话，反手放空，你空不下去，你就应该把你的股票做集中，做单股锁单。这是一档上尾。龙身整理的这一整年来，今年哦都在40块到50块附近，而量能萎缩沉淀，然后默默在吃完，看到没？量都出来了，所以即将出水，龙抬头。你把我的话给听进去，你如果要选股票，我已经告诉你要怎么选的，不要到时候你会浪费了糟蹋这个赚钱的好机会。明智之心，单股锁单。所以你说华亚科这样上去的，你过去这一波。92%，今年以来405%，那个时候讲为什么你不听？
你说老师啊，这是什么股票？什么烂股票？所以那个时候的华雅科在3块多，没有人会注意到。这一波打下来到4块多，没有人会注意到。等到你现在看到多少，快到20块的时候，全市场每个人都在讲，那我就让他讲好了。华雅科拉回来的时候，我们还会继续再买，就是那么简单。要赚钱，你就必须要跟紧我们的脚步，好不好？跟上脚步，我想机会、财运，它是完全掌握在你的手里。该怎么操作？跟上脚步。明天行情怎么看？我们待会再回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张飞，我喜欢骑哈雷，玩风帆，打高尔夫，整个淡海就像是我人生的大舞台。跟大家郑重推荐淡水最优质的个案，假期人生，乐活成真，鸿盛新世界2，您一定要来看看。2622-6888，鸿盛建设，信义代销。诚通投顾这项已推出又助全理电器省事关行度时，翁老师独创税型 K 线预测学，融合西方财务工程的税型几何及东方百年秘传的 K 线战法，让您提前预测明天，善用转折，看准一日行情，受用无尽，看准三日行情，富甲天下。02-2752-5868，诚通投顾，值得托付。股市投资，谁可以让您利空频传时总是动如机先，利多出尽时总是高档获利？诚通投顾是一家具有证券及期货双证照的投顾公司，拥有最专业的分析师群，最资深的研究团队。无论您是想要投资股票或期货，将不用在股市中单打独斗，诚通投顾带领您比别人早一步迈向财富人生。诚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；嘴齿痛，请用气痛五分钟。五分钟，更够好。国家五院龙盘虎踞，考试院全掌百年人文命脉及政经学艺人脉，一窗一景，含韵八方，山水造势，传世气韵，翰林院璀璨落成。02-2360-0000。上阶段我已经给你提到了，为什么三洋房我们能够一路爆紧的秘诀是什么？投资朋友，为什么能够一路爆？叫潜龙出水。潜龙是指龙身，出水是指龙抬头。当你看到关键的 K 棒的时候，你知道这过去整个逻辑，那么你就敢一路爆，一路爆，一路爆，爆到现在就是这样子。好，第二个问题。什么叫双十决战的时间范围内？我们先来看一下，你现在看到的这是一根 K 线，今天这是一个抵抗的光头阳线，这个地方叫10月11号，我是过去跟你讲过了，双十决战。好，那你说老师啊，前波高点是8459，过双十决战啊，那你说的这个是失败的，错，投资朋友，双十决战到目前为止它仍然有效。为什么这么讲？现货过高，看一下期货高点在哪里？10月11号，就是这个地方。所以期货目前高点在哪里？还是这个位置点。那这位点是什么意思？投资朋友，如果以时间我们这样子拉，过去7737就这个低点，上涨以来的第34天，就这一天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说的转折还是没有改变，所以目前来讲，34天到55天中间的21天里面，这是一个风险比较大。我们说的回档修正的一个时间，它怎么回档？一种是盘头，另外一种是急速下杀。那该怎么做？我们从这根线，我们看到什么事情？我认为行情随时有可能有重挫的可能。为什么这么讲？刚刚你提到了，因为整个时间范围里面，我跟你说过的双十决战，
它的变盘转折它还在范围之内，而我们看到指数过高，融资已经过高了，筹码是乱的哦。而且你看到什么？国安基金不是说过了吗？它已经开始出掉了，国安基金要出掉了。而且我之前跟你提过了，过去的外资在这一天10月15号以后，它怎么做？开始忽多忽空。而在忽多忽空的过程里面，我们看到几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在涨的过程里面的这一段，你会发现到奇怪，为什么每次的上涨都是这样子？黑 K 棒，过高的黑 K 棒，过高的黑 K 棒，过高的黑 K 棒，这叫什么？就是所谓倒三阴，就是我们说的假跌真真线。可在这个见高点这回档的过程里面，我们看到什么事？回档的过程里面都是破底的红 K， 破底的红 K 叫什么？真跌假跌，我们说的真跌真降真跌线，我们说的倒三阳的一个情况。好，所以我看到这个时间跟这个时间里面，整个上去的过程里面是乱的，涨的时候是以阴 K 线，在跌的过程里面都是以拉出阳 K 线来让你认为说啊有抵抗有撑有撑，而整个筹码已经开始乱掉了。那我们现在知道整个MACD 中长线的趋势指标，1、2、3，三度背离，过去是2度，现在是变3度。再拉远一点来看，指数来到前面高点，它没有同步跟上，是压缩的。所以我跟你讲说为什么随时会变，随时会重挫。而且我们要知道，目前如果大盘的引动点是什么？道琼、美股。反弹，大量，长黑，压力线顶到了，就是为什么昨天会杀。而 NASDAQ 看到什么？空头三星，这是不是一个空头讯号？费半指数无缘无故跳空重挫，平台颈线贯破，所以行情的操作它是越来越明显。所以明天的情况是这样子：早上的时候你会看到外资的卖压。法人有这个卖压出来，打下去之后，如果你要做空，不能够看它急杀去空哦。为什么？因为盘中的急拉，所以在拉的过程里面，那个地方才是你找寻空点的情况，不要随便乱空。那整个操作逻辑，明天还是一样，它会拉个下影线，而那个下影线的情况，我认为如果以涨跟跌来看，我认为以收跌为主。操作的逻辑跟真实的操作。你务必看传真稿跟看口讯，为什么要这么讲？就像今天一样啊，以今天来说，我们是昨天流空，昨天流空，我昨天跟你讲过了嘛，我们昨天是毛起来空，有没有？毛起来空，流空，杀下来之后8332先补，8332正负点先补，先补一半。好，补一半的原因在哪里？因为拉上去之后我还在空，好。8332急杀之后运气好，全市场最低点被我们补到，因为我们在开盘前就发了讯息，8:43，后来9:30的时候打到，好，恭喜，补完之后上去，8379放空，8379放空，同学我问你，你8332补，你在拉的过程里面8379，你是成功避开这个风险，避开这个风险之后，你是空在高点，空在高点，我们后来觉得什么情况不太对。8379成本附近先补，如果你来不及的话，四下一样先出场，这是单冲的部分。所以我们是有空有补，灵活操作。那为什么是8332是低点？很好，就告诉你8332是低点，事先先算。那为什么8379要空？因为8379跟8408是预测的高点，所以这为什么跟你讲说下来先补，反弹之后再空。整个操作逻辑，你务必跟紧脚步，因为操作期货所重的是什么？转折，转折。当你的转折抓得出来的时候，你就能够轻松操作。例如说，像昨天，为什么8437要空？8437要空，因为8437是高点嘛。同学们，告诉你哦，礼拜二。为什么8352低点，8423是高点？因为高点、低点都完全跟你讲过了，所以你看到礼拜二、礼拜一
也是高点跟低点都是事先先讲，所以依照传真稿的讯息，依照我们的指令，让你在期货操作里面手中的是抓住整个转折，而整个双十变盘在时间范围之内，你务必以波段单冲灵活操作跟紧脚步，我们明天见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就像以推数又数以全理，电器省事关行度时，翁老师独创税型 K 线预测学，融合西方财务工程的税型几何及东方百年秘传的 K 线战法，让您提前预测明天，善用转折，看准一日行情，受用无尽，看准三日行情，富甲天下。02-2752-5868，诚都投顾，值得托付。股市投资，谁可以让您利空频传时总是动如机先，利多出尽时总是高档获利？诚通投顾是一家具有证券及期货双证照的投顾公司，拥有最专业的分析师群，最资深的研究团队。无论您是想要投资股票或期货，将不用在股市中单打独斗。诚通投顾带领您比别人早一步迈向财富人生。诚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。缺水很辛苦，省水有贝波。贝，省水器材轻松省。check， 茶漏一滴也不浪费。do， 水回收利用是美德。